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Kiro 啊。Hello， 我是蹦蹦，他是鼠来宝。鼠来宝呢，来到新环境，所以他很兴奋。对，他很喜欢水。对，我们现在来到了哪里，老婆？我们现在来到了宜兰的香格里拉。对，没错，而且这里真的是超漂亮的。对，我们现在是久违的小旅行。我真的觉得香格里拉呢，很值得你出来外面逛逛。对，很好拍照。嗯，然后很适合就是出来放放松啊，那种感觉。对，然后房间呢又很欧式，很超级欧。对，我们等一下可以介绍房间给大家看。对，那我们先带大家逛一下呢外面的环境好了。没错，现在在我们前面呢是一个教堂，它超漂亮的哎，可是它没有开放，就是让人家进去拍照。哦，真的、哦？但是我看到网络上的照片很美，就是里面都全部白色的。哎，这超适合拍婚纱的吧？对。所以我觉得给人家结婚什么的话，里面就可以使用。知道，知道，知道。哎，我还记得。好几年前我去日本冲绳啊，然后我有去教堂拍照，嗯，然后那时候你就说，不然我们在教堂结婚。我有这样讲过，那个讯息我还留着，我记得我还 po 在我的 IG。你还 po 你的 IG， 真的还假的？真的、啊。我怎么都忘了有这件事情，所以你很注重这一句话哦。没有，就那时候我觉得在教堂结婚好美好浪漫。那你最后我们有实现吗？最后我们结婚的啊，只是不是在日本，只是我们有在教堂拍照啊。我们在教堂拍照。哎呦，你忘了？你说那个婚礼哦？婚纱照啊，我们不是有在教堂拍照、啊。不是，我们说结婚的。啊，最后我们没有办婚礼。来，爸爸。来，爸爸。来，爸爸。教堂到了。我这里拍照真的很漂亮。来，老婆，我帮你拍一张照。哇，你们两个在散步哦。我们在约会。你们在走博朗大道吗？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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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，鼠来宝刚偷笑一下，有啊，哎，他是要把你推下海是不是啊？那学螃蟹，那学螃蟹。哦，他是想要去那边看鱼的、啊。你这样走过去，其实这个地方真的很漂亮。教堂里面长怎样？美。哦，这个就是教堂里面的样子，其实还蛮漂亮的。哇，你两个荡秋千啊！他这里还有荡秋千呢。这个重量可以吗？我应该不会把我儿子抛出去吧？我是怕他断掉。哇！哇！好玩吗，鼠来宝宝？他没有开心，也没有不开心哎。他有点疑惑。他一直在看别的地方。哎、欸，那边在钓鱼。要马上。他马上比爸爸。我觉得他是听到那个怕的那个字。怕投降。嗯，我都想，原来是指令的关机啊！他想要去玩水，我们带他去玩水。哪里可以玩水？那边有水水。水水在哪里？在那里哦。他真的很喜欢玩水。对啊，他好像很想要下去玩。走，我们过桥，我们过桥。好，各位，他这个水呢很特别，它是从屋顶呢流下来的。你们看，那个水。屋顶，这样子哦，沿路。流流流流流流到这里，然后就下来了。哎呀，摸不到，摸不到，你不能玩水。哎，可以钓鱼呢哦。对啊，我们去钓鱼。好啊。好的，我们刚租了钓鱼的东西，他给了我们这个，然后这一包呢，他说要加一点点的水，可能就是当鱼饵用的。好的，各位，我现在来钓鱼钓钓看哦，这个是我第一次呢绑那个钓鱼线。看看究竟能不能钓到鱼。在哪里啊？怎么这么短？为什么我的浮标不会浮？果然这个不会用的、不专业的、不专业的都不太会钓鱼，钓不到怎么办？你才刚下去你就说钓不到怎么办？你要不要钓钓看？你拿嘞，你要不要拿？我怕它丢进去。哎，对。来，你要扶好哦。对，钓鱼，你往上拉，往上拉。嘿，宝宝钓鱼。嘿，钓到了。我们钓到一只蜻蜓。我们现在拿到一只专业的人。对，专业人士。这个是刚好有在钓鱼，然后刚好用不到，然后就借我往上看这样。我看，我的鱼饵有在动，你有看到吗？有。可以拉了吗？等它吃下去。哎，有哎。可以拉了吗？没有动了，它吃完了。
三、二、一，嘿！什么都没有，恭喜！现在已经被吃光了。对。可恶啊，竟然没钓到半只鱼，可恶！好的，我们现在回房间介绍房间设施给大家看。OK OK， 哦，刚好可以好好休息，也要喂史莱宝吃东西啊。对。好，各位，我们现在人在房间里面。哦、就是我饭店的房间里面、嗯，其实这边的感觉其实已经蛮久了啦，香格里拉。对，有一个年纪了。要不要稍微跟大家介绍一下我们房间里面的一些简单的环境？好的，那我们门口一进来呢，它这边有一个衣橱，其实衣橱可以看起来是有年纪的，对不对？你看右边，有声音，那种，对，是那种声音。然后它的左手边呢就是厕所，然后就是我们因为有带宝宝，所以他有帮我们准备了一个澡盆。然后我们订的是四人房，对。不过它的床呢就是一般的 size， 就不是加大型。鼠来宝自己有一个单独的床，然后他刚刚一进来哦，就说他要进去，进去要不要？你要进去吗？哦，他不要了，他不要了哦。洋洋在哪里？洋洋，洋洋呢？洋洋在哪里？洋洋，我、哦、在这里啊、哦。然后这边呢，电视，然后电视下面一个小冰箱，然后重点是冰箱里面有饮料哦，是可以免费喝的，可乐而已啦。对，可乐，整个风格就很欧式。我跟你说，我们刚一进来，吓到说，怎么这么多的水，然后跟零食，还要准备了泡面，对，然后一些饼干，不够的话还可以跟他点。然后就是他也帮我们准备了消毒锅，对，还蛮贴心的，有消毒锅、哦。然后这边呢，还有一张椅子可以坐。对，可以坐在那边吃东西，就是蛮欧式的地方。对，很欧风。欧风，我跟你讲，香格里拉来这里的话，其实你要往他的房间外去走走。对，他房间外很漂亮哎。讲。耶、欸，我们现在来到了宜兰罗东夜市。太棒了哈！去完饭店休息完，就是要来夜市怎样？吃东西。哇，其实我们有上网查一些资讯啊，不过我们就是。看要吃什么就随便吃吧，随便吃啊。那、嗯、再跟大家分享。哎、欸，还蛮多人的、欸。对，你们看到第一摊哦、喔，就在排队。好的，我们来夜市呢，吃了这一间，因为有位置坐。对，因为现在目前不能边走边吃嘛。对，不可以这样。那我们就吃这个，吃完之后呢，再买一些东西外带回家。吃的是什么？猪排。猪排。哎、欸，它的蛋怎么这样？好大哦、喔。台南猪排大概只有一块吧，对呀，对耶，还蛮大的。猪排是两块，嗯，对呀、啊。然后妈妈那个是牛腩面哦，牛腩拌面。然后这是什么小排骨饭？然后我这个是沙朗牛排烩饭。我们吃完的，还蛮好吃的。对，就是很重口味，要配饭。对，然后我们现在吃完呢，就是逛一下，看能买什么买回去吃这样。对。我跟你讲，我们儿子已经受不了了，他想要回去了。太累，我们才逛一下下，吃饱饭就回家了。对，我们来坐下来吃东西而已，就要回去了，可恶。对，因为这个小子，他受不了了啦，太热了，太热了，没办法。他自己把他用下来耶，你看，太热了。对，我必须跟大家讲一件事，你真的有了小孩之后，你开始会考量到很多小孩子的行程。像带小孩子来夜市呢，真的是很挑战的一件事情。或者是等下八点有些游戏可以玩的，嗯，然后他会觉得很有趣。我们要回家咯，拜拜，拜拜，耶，拜拜，最厉害了。基本上家又变蜘蛛人，他已经爬了好久了，哎，都不会累，跳舞呢。你的抽屉呢？耶！怎么突然发作？哎、欸，他的床会一直晃哎、欸。十二宝宝早安。各位，现在呢是隔天的早上11点，我们已经退房了。然后这个香格里拉呢住起来是非常的棒，但是十二宝很吵。对。因为他换了一个新环境，一样又不习惯。那我觉得其实香格里拉呢，它其实蛮多公共设施，比如说有钓鱼的体验啊，还可以泡脚，还可以戏水。如果有带泳装来的话，如果说像疫情期间呢，不知道有没有开放，这个就会可以先打电话询问一下这样。对，然后还有一些宫廷府的体验啊，这里对很好拍照。嗯，只能说你来这边玩，你就是当都是来拍照享受的感觉，嗯，是蛮适合的。但是住，你说要很舒适，我是觉得还好。我觉得那个床啊，就是如果有人动的话，
嗯，因为海洋地震。对对对对，好，那我们先拍照完了，等你就出发去绿屿了。